最近一些小事跟大家讲一下。第一个小事呢，国家信访局6月25号都是有意思的啊，都是史无前例啊，中共国史无前例。6月25号出台了一个法规，叫做《国家信访局关于进一步规范群众来访登记工作的办法》法规，7月1号实施，正式实施，而且叫严格执行。这里面有一个最有意思的条款，9条最有意思的条款就是什么？原文：群众跨越有权处理的本级或上一级机关单位进京信访的，必须持有省级机关单位针对信访事项出具的告知、答复、意见等书面材料或电子文件。无法完全提供的，国家信访局和中央各部委信访窗口均不予登记。这信访啥意思？就是告御状啊，告御状啊！中共国的民众群众啊，因为地方政府官员不作为，形成冤案，向上级政府要反馈，再不行到中央去告御状。谁推荐这个方法的？毛泽东。那么一般情况没有重大冤案，都是比如说县里面告市，市里告省，不会直接路途千里跑北京来告，而且在到北京告御状的过程中，一路都会经历各种形式的强制劝阻，甚至刑事关押啊，所以很漫长这个路。那到北京告状呢，很多人确实是问题比较多。1949年建国开始，毛泽东创建并鼓励干这个事儿啊，就是群众直接到中央来告御状，这成为毛泽东时代地方民众解决当地无法解决政府问题的重要方式。那现在呢，中共国要求到中央反映问题的群众必须持有省级政府批准的文件，省级政府解决不了的信访，给了文件再到中央来。而呢，省级政府能处理这些信访的工作，又是衡量省级政府官员最重要的标志。也就是我处理不了给中央，我的政绩就下降了，我得显示我都能处理。那么很简单了，有了这次就制度本质改变了，彻底取消了中共从建国开始实施了77年的告御状体系。全中共国以后任何群众的宣假错案，你最多就到省级去申诉，省级是不可能给你出具相关文件让你到中央申诉，进而让省一级领导这个政绩下降。那么这次规定说省一级一定要处理啊，看这规定写得很清楚啊，对群众反映的地方政府应受理而不受理，应办理而不办理，应办结而不出具文书的行为，导致信访到中央的群众信访到中央的，中央会发起专项督办和公开通报问责。你妈这话儿，这不他妈成天下最大的笑话了？啥意思？省级政府应受理而不受理，应办理而不办理，应办结而不出具文书的行为，群众可以干嘛？可以信访到中央，但是他妈群众不拿着省级政府的书面同意材料和电子文书，中央所有部门都他妈不会受理，不会接待。我操，这可牛逼可大了！大家想想这个多牛逼的事儿啊！你他妈中央政府对于没有省级政府书面同意材料和电子文书的群众信访，通通都不予登记，不予受理。结果呢，告知就是这个群众反映的地方政府应受理不受理，应办理不办理，应处决不处决行为，导致群众信访到中央的，中央会发起专项督办公开问责。我操！大家听得懂我的话吗？说了句脏话，大家明白什么意思吗？就自己赌上了，就是不可能有这种行为发生。因为任何人在省级，他的东西应受理不受理，应办理不办理，应办结不出具的，然后说我他妈要去中央反映，省里面还他妈给你开个文件让你去中央告状的，
你觉得省里政府是不是傻逼啊？那省里不给你开文件的，你他妈到中央就没有人受理你，你他妈怎么告诉你的东西应受理不受理，应办理不办理？太牛逼，大家自己看看吧。这绝对是我看今年出最精彩的一个文件。就这个文件这招是怎么想出来的？啊，那为什么会有这种情况发生？最大的可能就是冤案太多，现在的冤案多到了，虽然这几年地方政府派驻到北京的拦截人员跟抓捕人员都是翻倍增加，也完全不够用啊，全是他妈到中央各部委啊、国家信访办窗口去他妈的告御状，然后中共的中央政府说啊受不了了，太多了，根本他妈忙不过来，而且信访办门口天天排那么大队，那么多人在告状，一告状叽叽喳喳的，我操，社会影响不好。这样子全都别来了，自己解决。那省里不开文件都不来了，自己解决，耳根子清净，对吧？但是他没想过一个什么事儿，就是你觉得增加这么多冤假错案，这么多人他妈到省里去告御状，不是到中央去告御状，以前能来告状，你办不办再说，老百姓最起码有一个疏导的口子，他觉得他告的状被他妈中共收了。上级政府收了他的这个信访的文件了，他是有一个能够发泄疏导的渠道的。现在你可好了，他妈中共自己把这渠道完全堵死了。那咱们就看着，刚才有人问说下半年怎么样，那你就看着下半年闹事吧。哎，我乌鸦嘴准不准？我虽然一个星期多没播，我问问大家，这一个星期你们自己看中共国是不是天天死人，天天出事，天天着火？你们自己看是不是？啊，光旅游景区出多少了？那车祸一死6个人，死8个人，以前哪有过这事儿？你就看看现在这个，昨天你说啊，前天吧，昨天赛格出这么大事儿，结果是什么？啊，网上抓了一帮人，号称什么传什么伪造虚假信息。你说人跳楼死了，有他妈什么虚假信息的？好吧？哎呀，所以就看着吧，这不闹事都见了鬼了。水啊，他妈大禹治水，尧舜禹是堵不了的，稀土堵不了的，只能疏导疏导。你让这帮老百姓来北京瞎逼逼呗，解不解决？你让他们觉得他们他妈告上御状了，能逼逼？你把这条路给他们堵死了，你如果干的还是那种让人家家里活不下去的事儿，上告无门，我操，那就等着人祸吧，啊，该死挺好了，该死啊，中共不死亡。第二个呢，咱们小信息大家应该知道，啊，大家也应该知道，就是俄罗斯基本明确要战败了，一系列啊，不讲了，从底下这个士兵啊发的这个视频，要求跟普京对话，不然直接怎么样？代表一批人到这个士兵的消失、被抓捕，去莫斯科路上被抓捕消失，到普京自己跟乌克兰聊的，不要纵深，到白俄罗斯总统的表现等等，俄罗斯国内的议员表现等等，一系列几乎都已经明确，就俄罗斯肯定要失败了。这次俄乌战争，特别是这次G7峰会，美国的态度鲜明的表示不再试图斡旋俄乌和平谈判，给乌克兰提供武器，打吧，使劲打。乌克兰现在就成了北约跟欧盟对抗俄罗斯的桥头堡，所以他们表面上你乌克兰跟俄罗斯打，实际上是俄罗斯整个他妈跟欧美打。那人家的条件资源，俄罗斯拿啥跟人家耗啊？啊，拿啥耗啊？没办法继续打下去了啊！普京呢又给自己埋了个最大的雷，高调宣扬乌克兰4周并入俄罗斯，成为俄罗斯国土。这个宣扬行为扯着蛋了，停不了火。你停火怎么停？乌克兰必须要求4周重归乌克兰，归过去对于俄罗斯叫丧权辱国，普京肯定下台，甚至很倒霉。那你不归你就停不了，你熬不动啊！下半年俄罗斯的普京所有做的事儿，其实都围绕一件事，就是尽可能体面的下台。最好的办法就是新总统也是普京选的，而且普京认可，欧美也认可，
这个总统上台执政之后，保证俄罗斯的损失能最小，普京还没有性命危险。最不好的结果就是上来的新总统欧美选，那普京就得家破人亡了啊，这没办法，好吧啊，普京继续当总统，欧美是不可能认可的。我也说了，4周的地方就让他当不了啊，战争再打下去，俄罗斯政治、经济、社会全崩塌了。真正到那个时候打输了，就要被欧美瓜分了。而到今天为止，普京都不宣扬是全面战争，没有任何用核武器的可能性。你全面战争才能用核武器，你连全面战争都不是，你拿什么核武器啊？那现在局面大家清楚了，古巴高调宣布全面改革，美国协助，美国开始进入古巴，协助古巴要开始改革了。委内瑞拉现在属于亲美国家了啊，俄罗斯这个局面其实大家也看得很清楚了啊，白俄罗斯总统都看得很清楚了，卢卡申科现在都在一直跟乌克兰示好。当白俄罗斯总统都能看清楚他妈的俄罗斯要不行的时候，大家就去想啊，所以呢，俄罗斯这个不用去看了啊，白俄罗斯比我们都有发言权。最后剩个伊朗，伊朗战争，很多人说呢，现在协议备忘录是不是停了？停不了，战争后果会很严重。不是美国割裂，伊朗国内也很割裂。里边一个值得很重要的关注信息，可能全世界只有我会在意这个事儿啊，我没有在第二个地方看到在意这个事儿，但是这个事儿我发现了以后，我是查了数据的，就是6月28号，伊朗革命卫队下属的法尔斯通讯社发表了一个专门的社论，里面的话叫伊朗没有其他选择，必须拥有核武器啊，才能真正保证国家安全，并在与美国、以色列的谈判中占据有利地位啊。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里面用的词是 possess 啊，就是拥有。为什么我说查了？以前的很多东西，比如伊朗是 develop 发展或者 build 建立啊自己的核系统，这次用的词是拥有、取得、拥有啊。所以如果这个词儿是换词了啊，当然这是我自己一家之言。以前我还查了，我说查数据了，就是所有这个通讯社和伊朗其他社，就是这个新闻媒体在说到核武器的时候，从来没用过这个词汇。那这个词汇可能就是一种暗示啊，伊朗有可能直接获得核武器，可能性有没有？有，谁给？朝鲜。就目前情况下，如果俄罗斯2026年下半年可能战败，而中国明显经济在下行，作为寄生虫啊，朝鲜应该是没什么不敢干的。就目前这个国家，毕竟中国体量大，还有经济不错，他不敢扒着身子像流氓一样跟你干啊。俄罗斯现在没有条件，但唯一敢这么干的是谁？就是朝鲜。本来就是流氓无产者，什么都敢干。你想，他敢国家大规模制造美元，投放到美国去破坏美国经济，他敢国家设立黑客系统去他妈黑美国国家系统，就是朝鲜是没什么不敢干的一个国家，多坏的事都敢干，而且什么核不扩散、核武器什么都不认啊，就属于纯流氓啊，纯流氓。以前都是大哥罩着，但现在全球的社会主义国家走到这个位置的时候，那估计朝鲜应该是顾忌越来越少，没什么可活的了，要不然就是安乐死了啊！而且如果朝鲜给伊朗核武器，就能让伊朗作为一个朝鲜的小白鼠啊，测试一下美国的反应啊！所以我就提了这么一个东西，其他没有，就是伊朗，唯一就是伊朗，伊朗还真的有可能。为什么？革命卫队也是什么都不吝的，跟上面矛盾也多，好吧？啊！所以这个时候就是我们幸福的来源。有人老关心2026年下半年怎么样？2020年下半年，大家知道一个东西就是很重要，就是全世界终结国际社会主义邪恶势力重大转折的时期，就是2020年下半年2020年下半年中国也好，他妈的俄罗斯也好，那就残余的社会主义朝鲜也好甚至于包括越南残余的，可能就全都没了。最好的可能性就是2020年年底、2027年年初，
这个世界上没什么社会主义国家了。当然，中国这个2026年下半年会闹成什么样，咱们还得拭目以待。那确实，我现在找不到任何好的地方。你说现在谁能给我找找中国现在好的地方？大家知道现在消费都这么情况了吧？操，从7月1号开始，你们应该知道吧？他妈的电动新能源汽车是不是？这个是什么是这个购置税减半的政策也取消了呀？啊，还有很多东西都取消了，是不是？就是我老是觉得中共真是神了，就是你他妈已经要死成这个逼得洛维奇的样子了，你已经就这么烂了，你还不赶快喘一喘呐？就是你还不残喘呐？啊，所以现在你看，汽油车几乎已经完全滞销了，就靠着所谓的这个新能源。对，这新能源呢，因为不管怎么样，中共忽悠信的人多啊，所以呢，我是不知道，挺有意思的。2027年世界没有任何社会国家，我搞笑的，我他妈怎么没搞笑？你没睡醒吧？你是没睡醒吧？你能给我解释一下，就是您这位同志给我解释一下，全世界有多少社会主义国家啊？现在还剩多少社会主义国家？2次大战之后到现在，他妈90%的社会主义国家都死了，为什么他妈2027年就可能都不死呢？您给我讲讲这道理啊！啊，所以我觉得我是搞笑的，你是他妈喝粪了，还是喝什么东西喝的他妈晕了啊？还剩六个，你给我讲讲哪6个呀？你给我讲讲哪6个社会主义国家呀？啊，越南、朝鲜、中国，给我讲讲哪6个社会主义国家？所以我发现这么很有意思啊！啊，是缅甸还是哪个？还有一个是缅甸还是哪个？啊，古巴、委内瑞拉社会主义，你脑子是被啥踢过了？委内瑞拉是社会主义国家？别生气啊，不好意思说话难听。委内瑞拉什么时候他妈的啊？对，人家底下写就5个嘛，所以你怎么这6个社会主义是哪儿来的？我就不知道。古巴现在在全面改革，按照美国的系统全面改革啊。伊朗人家是那穆斯林国家，人家跟社会主义有什么关系啊？听明白了吗？老挝和朝鲜2个是寄生虫，都是靠着中国活着的。剩下他妈一个中国，一个越南，越南现在全面向资本主义改呢，跑呢，就怎么就不可能没有这5个呢？一个社会主义2次大战之后倒了90%的社会主义国家，现在就他妈剩5个，你告诉我，你觉得2027年就不可能都没有？所以你说你脑子是想啥呢？你看这底下的有常识的人比你多了，人都写的很清楚，对比你多了。古巴什么情况，越南什么情况，大家自己去网上看，好吧？大家自己去看，其他不说什么了。所以社会主义国家完全有可能在2027年看不见了啊！好的情况还能剩1、2个，不好的情况下就1个都没了，正常的很啊！人类社会走入新时代，好吧？人类社会新时代啊！因为这个比如说朝鲜是养不活，什么叫寄生虫？它的水电粮食都要靠中国给，中国只要不给，因为历史上大家知道朝鲜一直是华夏的附属国，不给他自己活不下去，特别是朝鲜所在地区高山，他粮食种植就是重大的难题，他自己的人现在是养不了的，活不下去的，能源不给都不是啊，能源不给都不是啊，自己去查一下吧啊，联合国有确认的社会主义国家就5个国家，就这5个了啊。没事，记错了，正常，没事，我开玩笑呢，伟大看。但是刚才跟我讲2027年啊，你做梦了，我操，你没睡醒吧 ？Daydream。中国2027年没有社会主义是不是快？他妈中国共产党2027年都不一定待得住，那他妈中国共产党倒闭了，中国还能是社会主义吗？你琢磨琢磨。就是中国共产党现在拿什么去维持这个国家？我要是他那个位置，我都他妈现在很崩溃。
就拿什么去维持这个国家？你们自己去互联网看一下，中国什么时候空军副司令变他妈上将的？我就是空军出来的，司令、政委，空军他妈副司令都能变上将，就这个人得到什么程度，烂到什么程度，才能把空军副司令都拔到上将？哎，军队肯定是没戏了，你不用想了。现在，然后为什么讲这个？大家应该知道，这次中国跟欧盟谈判啊，包括这次跟美国的那个卢比奥的谈判，王毅给我们的圈缩的有多小啊？你们在国内是看不见是吧？啊，翻出来看看海外新闻嘛，能翻墙出来就知道。就是现在全世界围剿中共国这个商业领域的围剿趋势越来越明显了。这个世界是这样的啊，这个世界一个大的变化，二次大战之后的世界，上面是联合国，比如商业上有 WTO， 这叫世界性组织。但是这种组织是二次大战后形成的，它有很大缺陷，比如联合国的一票否决权啊，商业机构 WTO 的不公平待遇，现在呢都被替代。比如说政治体制在世界上起越来越主导作用的，大家知道叫 G7。你们看看这次G7邀请参加的人员，除了G7本国和观察国的相关人员，占了全世界总人口的多少？G7出的公告的地位是什么？所以G7在很大程度上在政治体制中，在取代联合国做了大量的决定，而且它的决定是可以落地和落实，不像联合国扯皮。那商业上，比如说 CPTPP 为什么这么多国家参加？因为它在商业上起到的作用，在全世界发挥的重要性，现在正在逐渐完全超越 WTO， 而且 WTO 咱们也知道啊，里面的人员不能重新选举，里面的仲裁机制等于是完全瘫痪的。所以人类世界的变化是这边政治的G7这样的小团队，商业上 CPTPP 这样的团队在完全替代以前的这些组织，而这些活跃在全世界主导的里面全是排除中国的啊，中国只有一个什么什么组织，还是一个特别松散的，里面有啊，除了那个上合那个狗屁用都没有。上合组织内部的天天吵架，天天打架，打疯了一样。金砖也是一样，天天打架吵架，打疯了一样。剩下的这种国际上真正有协议约定、紧密合作、产生重要的政治或经济类的组织，都不允许中国参加，中国都是被排除在外的，明白了吗？中国都是被排除在外的。